心。感谢天恩师德老前人大德典传师慈悲贤等的积极策划推动，才有所谓的易经班。心怀感恩，对于看待周遭的人，暗暗的会换个角度来观察考，也希望众生不要沉迷于红尘，皆能同登彼岸，离苦的乐。研读易经是经由张秀莲老师的邀约才前去聆听的。刚开始是好奇心，总觉得易经这门课很深奥，要学恐怕不是那么简单。再说易经好像是算命所读的经典，后来发觉其实不是后学所想的那样。研读之后才渐渐的明白，原来易经它所阐述的是道的本体，如同达摩祖师当时在传心法时，大部分的修行者其有得到的到达摩祖师的皮或骨而已，并没有得到髓。就像大部分的现代人只把易经当成算命工具是一样的道理。后学是从第3堂课开始听课的，课程内容紧凑充实，常常来不及写完整的笔记，不过每一次上课都有不同的收获，因此在回家的路上总会和姐姐一起讨论今天的课程，互相交换心得。老师常说读易经要用玩游戏的心态来了解易经，才会有许多的惊奇与赞叹，前提之下需要老师的解说。上课前老师总会以说故事的方式当开场白，在上课中穿插一小段影片欣赏，然后在课堂里述说周遭的人，让学员们能够更快地了解。最后唱一首善歌和简符的词训画上句点，由易经来解说道是那么贴切。然就像老师说的，易经生活化，生活易经化，这样的教学方式是后学努力学习的方向。后学因工作在台中住台中，所以每到星期五总会准时下班，然后开车回彰化田中道济禅院听课。老师曾经说过，听课的人最幸福，后学也深有同感。因为台上的前需花很多时间不断的学习吸收去累积经验及资料，还有生活中的领悟，才能将精华和学员一起分享果实。因此有句话说的非常贴切，台上10分钟，台下10年功，就是这个道理吧。以后学喜欢听课，听读易经可以了解宇宙的运行，体的运行，感觉智慧好像有开一点点波，或许是常回到道场浮光的普照与滋润的关系，心灵的尘埃多多少少有清扫一些，想法也跟着转变。这是不是28亿位呢？读易经才发现伏羲圣人的伟大，因此后学买了一套初阶易经回家做功课，通常一片影片60分钟，后学总要花上90分钟以上才看完，原因是常常要按暂停做笔记，没听清楚则会倒带重听一次，这时心中不免夸奖科技的好。易经会让后学想要好好的一探究竟。后学有认真背诵64卦，我是没有老师反映那般熟练而已，所以后学会更用功，不排老师，自己要留着思考，用它。再来说人体的5脏6腑竟然能和5行卦搭配，
和什么时辰吃什么颜色的食物觉得值得研究，而且玩魔方认真的需要专注才不会跳错的，很好玩。还有如何做运动可以让身体变得更健康，最重要的是对道的理念和天命的传承，这是后学深深体悟的。老师每次上课总会说在道场开易经班不容易，因此要感恩前面领导者的智慧，让道场的后学们能够来一场心灵的飨宴。老师告诉后学们达摩祖师传播的故事，道就是如此而已，所以当有感悟就是起而行的时候了。最后以实如作为结尾，和前们共勉之胸怀如菩萨之慈悲，心性如昆玉之温润，思绪如月至之平静，智慧如清水之透彻，气度如苍冥之辽阔，担当如骆驼之负重致远，精进如日月之运转不息，洒脱如白鹤之悠游自在，坚定如楚石之巩固安稳，爱如丹林之同肤持方。学者应自去修外以及内，敬仰和于真，以圣贤为师，以君子为贵，终日引导永德，贯彻力学笃志，定可成才。发一同德彰化道场田中道济禅院，学杨修芬